晨起床了，Go Go Go！ 运动最重要，1、2、1、2，摇摇头啊，摆摆手啊，伸伸腿啊，弯弯腰啊，游泳早点名。我觉得最棒的是孙悟空跟吴六六，因为他们长得很帅。哇，西瓜哥哥，一大早的你就在做运动啊？哎呀，不是啦，我是在学一个我很喜欢的人呐。你猜猜看，我在学谁啊？水蜜桃姐姐。不太知道哎。不过你这样子啊，让我想到另外一件事哦。真的吗？是什么事情啊？就是有小朋友在等我们一起跳舞哎。那我们赶快一起飞过去跟他们跳舞吧。 Let's go！ 早飞起，来到青草地，蹲下去，我坐飞机起，蹲下去，你坐飞机，弯着腰，飞机坐得起，飞上去，飞到8厘米。早飞起，来到青草地，蹲下去，我坐飞机起，蹲下去，你坐飞机，弯着腰，飞机坐得起，飞上去，飞到8厘米。我觉得世界上最棒的人是真假孙悟空。胖胖村里每个人都圆圆的，可是长大后都是帅哥和美女。胖胖村里每个人都了不起，看他们吃东西就像是在耍特技。来吃东西啊！来一个鸡腿，来一只薯条，来一包可乐，来一杯热汤，来一碗甜点，来一份哎呀呀呀！可是自己是在很好奇神奇的肚皮装下那么多洋芋的小点心，是不是他们有魔法的咒语？噼里啪啦啵，好胖胖都别走，我们一起走，走到胖胖村里去，看看他们的面具到底在哪里。来一个啦！大家准备好现
咸蛋超人很棒，因为他很强。圆圆糖果、方方糖果都是糖果，硬硬糖果、软软糖果还是糖果，红红糖果、黄黄糖果全是糖果。欢迎来到这糖果俱乐部，在这里我们总是甜甜蜜蜜，我们总是无忧无虑，举起手一起欢呼，糖果万岁！好多形状，好多口味，小小世界想象无限，所有的糖果笑嘻嘻。胖胖糖果，瘦瘦糖果，有大耳朵。QQ 糖果，黏黏糖果，到处闯祸。帅帅糖果，美美糖果，最爱做梦。亲爱的朋友 ，Come on let's go。在这里我们总是甜甜蜜蜜，我们总是无忧无虑，举起手一起欢呼，糖果万岁！一个糖果，两个糖果，三个糖果，四个糖果，肩并肩一起玩游戏。圆圆糖果、方方糖果都是糖果，硬硬糖果、软软糖果还是糖果，红红糖果、黄黄糖果全是糖果。欢迎来到这糖果俱乐部，在这里我们总是甜甜蜜蜜，我们总是无忧无虑，举起手一起欢呼，糖果万岁！好多形状，好多口味，小小世界想象无限，所有的糖果笑嘻嘻。在这里我们总是甜甜蜜蜜，我们总是无忧无虑，举起手一起欢呼，糖果万岁！一个糖果，两个糖果，三个糖果，四个糖果，肩并肩一起玩游戏。西瓜哥哥觉得世界上最棒的是超人呢。没错，因为超人不但可以在天空飞，又不怕塞车，所以啊，我觉得超人是最棒的喽。哎，那水蜜桃姐姐，你觉得谁最棒呢？当然是所有的小朋友最棒喽。啊，小朋友会比超人还要棒吗？哎，当然喽，因为啊，又乖又听话的小朋友都是最棒的。哎，说的有道理。那所有的小朋友，我们就下午见喽，拜拜。